今天心情很好，不想为物质烦恼，整天心浮气躁，放空去找找乐趣。曾经对别人在意，却发现一切都无所意义。曾经梦想的失去，但是我决定不再放弃。早上起床拿着牙刷，想想再会有个妈，接着就收到有人对影片无知的辱骂。我的频道我想干嘛，为何要听你的话，我最多也只把你当成一个路人甲。傻的不爽叉叉，傻的浪费时差，傻的不懂埋藏，傻的无话擦。欢迎收看尼亚斯的游戏实况，我是尼亚斯。今天我们要实况要直播的是 Minecraft 的恐怖地图高鱼谷，然后今天在 Twitch 直播。对，我先回答一下某部分少部分的观众的问题，就是我的直播除了在 YouTube 还有在 Twitch 这两个地方直播，那 YouTube 的直播比较常是在聊唱台，就是唱歌跟聊天的直播台，以及偶尔玩一下可能 SF2 才会在 YouTube 上直播，那其他游戏一律都在 Twitch 这边直播。至于 Twitch 的网址，可以到我频道有一个简介，点进去你就会看到 Twitch 的网址了。好，就这样。好，那我们今天就要继续玩这个高鱼谷了。然后今天是我一个人玩，还有直播台的观众。对，我之前有跟大家讲说，就是网络升级之后，我要用直播的方式，就是连载各种系列嘛，大部分的系列，除了四部戏的系列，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连载这个高鱼谷啦。上一集我们玩到了，我想一下啊、哦，我所录的影片的上一集是玩到这边啦、啊，二楼这边，这边有一个破窗户，然后我们有拿到一个这个，好像是一个怀表，它是怎么讲？它是就是怎么讲？我到底在讲什么？你们有没有看过西洋片？不是西洋片，有一些。就中世纪，也不算中世纪，好像可能是工业时代啦。对，西洋片的工业时代，然后不是都会有人拿着那种左边是那个时间的表手表，然后右边是一个恋人的照片这样子。这个就是那个怀表，不过我不知道有什么用啊。饱食度，饱食度没办法，我身上没有食物啊。你看，这也不是食物，这个是球啊，这不能吃啊，我完全不能吃它，对吧？不过这边也没有可以吃的东西啊。然后，我记得这边好像有一个乱码的东西在哪里啊？啊，在这里，超酷的，超酷的，有没有？好，然后我录影之怎么讲？哎呦，等一下，对，我在这直播前面呢、啊，可能高鱼谷的那个集数还没有上传完啊，所以可能你们还看不懂我现在在玩到哪里，这个到时候你们在 YouTube 上面再补完就 OK 了。然后我目前是进入两难的状态，右边这个地方我还没有，就是好像还没有看完吧，我不确定啊。这边我来过了，然后我好像走到一个地方它会有顿的声音，我们稍微走一下，好像不见了。然后这边是蜘蛛眼跟蜘蛛网，但是我怕吃蜘蛛眼会死掉啊，所以就暂时不吃了。然后这个箱子也收过了，都是一些他会找到你啊，或是停下停下 no 什么东西的，就是无意义的文字啊。然后我听到僵尸声，哪里啊？然后这个门是打不开的，然后这个可以掉下去，外面什么都没有，这边应该是过不去的啦，因为这个距离，然后再加上我饱食度有就是没有满，然后这边的聊天室又好像又当掉了。如果大家有讲话的话，我的直播台应该会出现。然后这个地方啊，我一走到这个转角，它就会开始暗下来，什么都看不到。所以我们等一下就先进这一间教室，它一直闪闪掉，等一下我跑过来，
它这个是一个直线的走廊嘛，对不对？等一下我们就先进这一间教室，然后再走出来，然后确认一下路线，再往前进，因为我怕中间可能会有断崖之类的地方。好，我们现在先冲进去吧。哎，可以开。这里面有什么东西吗？ Hello, anybody here? 哦，我好像看到一个诡异的东西啊，那个是课桌椅之类的地方。哎，这边有一个，哎，这边有一个，哦哦哦哦，这个是那个啦，床，我被床卡住了，我想说总会有一个东西挡住我，吓死我了。我们再出来看一下内部是长什么样子好了。有了，我们看一下哦。哦，上面有一个箱子，我们要因为就是这个很暗嘛，算了，我放弃电脑聊天室了。最近 Twitch 聊天室就这样怪怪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有去那个巴哈姆特查啦，巴哈的人都说好像是 Twitch 一直推卸责任，说那个是 Twitch 他的那个机器人，电脑机器人去，因为你打字打太多，所以去把你的聊天室给锁住了这样。啊，只剩下六位观众陪尼亚斯收听。我们现在要拿那个箱子啦，不过那么暗，我不知道拿不拿得到，我们就先进去啊。我是不是有夜视药水啊？哎，好像被我喝掉了啊！算了，不管它了，我们就不要喝什么补血药水啊，反正饥饿值也饥饿的差不多了嘛，对不对？箱子在哪里啊？啊，这里有了，我们拿到蓝色的这个东西哦，然后再来，这是一本书，《Remy of a Scar Book》。好，我看一下哦，等一下我先翻译一下它的那个书本名称啊。大家稍微等我一下，我用 Google 翻译一下啊。这个叫 Ren 什么东西的？等一下 ，Rena，然后 Ins，Ins 这个翻译可能需要时间啊，我要用 Google 翻译啊。Of a， 因为我英文不好啊。Of 我看一下哦。Scarp book， 对，应该是这样子。中文意思是仍然是一个剪贴布，只是一个书本这样子，剪贴布的书本。然后这边说的 hallway， 好吧，这边翻译可能真的需要一点时间了。大家体谅一下吧。这个大门客厅的地方，就是大厅的地方哦。然后它肯定有什么不同，然后不同于 before。这第一句的意思是说，这个走廊跟以前肯定跟以前不太同，不太一样哦。然后我只是怎么样，刚好经过这里吗？ Google 翻译加油。我现在要锻炼我的打字了。他说我刚刚从那里来，但是现在那里没有楼层了，没有，这应该是叫做没有地板了哦，没有地板了。他这一段是写说这个走廊跟以前不太一样，肯定跟以前不太一样，因为我刚刚从这个走廊走过来，可是原本那边有地板却消失了，这样这一整段的意思是这样。然后有人说，到底什么时候聊天室才会修复啊？傻眼，我觉得退群应该是不会修复了。我看巴哈大巴友啊，就是巴哈的那个网友都在说退群一直逃避责任，然后一直说是那个使用退群的用户的问题，但是我觉得纯粹就是Twitch 那边出问题，但是他们不肯修复，这样很难啊，很难啊，我觉得。然后我翻译下一段哦，大家稍微等一下。哎 ，It is eating really pretty 逗点，然后 replacing it with some other thing。OK。我终于打完了，我来看一下是什么意思啊？第二段的意思是说，有一些东西好像正在吞噬着这个地方哦。
它是真实的，它是现实的，它是真正存在的。然后有一些东西取代了这个地方，大概是这样子。上传时可以用剪接大法，不要啦，我好懒得剪接哦。然后我们这本书就看完了，就这样。然后我觉得啊，等一下应该会在出去之后会出现一个什么诡异的东西吧？哎，没有哎。那我先把视力恢复一下。我觉得我应该要先自杀，因为我现在饱食度已经剩两格了嘛，然后血量只剩3.5滴的样子。我们直接跳去那个空虚的地方啦，因为真的就是没有体力不能跑步啊。OK， 哎，我们复活怎么会在这里啊？这里是哪里？啊，哦，转个弯就到了。玩这款游戏就是要靠翻译啊，对啊。啊，刚刚楼上就在这里，我们现在要恢复饱食度了。这游戏要用自杀大法。然后这段路真的没有视力是过不去。哎，对啊，真的好讨厌哦。我希望现在有夜视药水，不然我看不到路。该不会这边有什么东西没有翻到吧？应该是有。好吧，冲过去吧。虽然我还是会有点怕，但是就这样吧。冲啊！冲啊！我们要到第二间教室哦。这里有一个压力板，等一下，我们继续前进。我听到水流声欸，这边有一个，这间教室整个淹水了，然后，哎，对耶，整个淹水了，我要在淹水的地方，这，好暗哦，我怎么都看不到。等一下，原谅我，我只能看着地板啊，这边太暗了，我只能看着地板才找得到路。哎，我可以。啊，我可以游上去嘛？哎，等一下，为什么？啊，我在水里会淹死。等一下，喂，等一下，救命啊！哎，出不去了，出不去了！啊，我要死了，我要死了，我要死了！哇，有白龙在，根本不会怕嘛？哪有？有白龙在我还是会怕。哎，那个好难进去哦！天哪，我刚刚进去啊，我完全没有看到就是有呼吸的地方，就是一进去，然后就是全部都是水。我们再进去一次啊！还是说，其实那边要后面才可以进去啊？可能要拿到特定道具之类的。再进去一次吧，管他的。我来找一下这里有什么东西啊。哦，有一个箱子。哎，可是先把它拿出来好了。还有东西吗？看一下。没有。哎，这上面到底有没有呼吸的地方啊？哎，真的没有哎。这地方纯粹是要给人淹死的，是不是？哎，真的哎。好吧，我们来看一下这本书。这本书 Daily Up Duty Duty， 好，不太懂。Google 翻译交给你了。好，大家再稍微等我一下，我翻译一下。Daily Up Duty， 这个是天什么责任 ？Clean Up 这个单字好。Google 翻译没有翻译出来，我想一下 ，clear up 呢 ？clear up， 一天清理的责任，可能是意思是打扫工作的安排之类的吧。我们来看一下这本书是写什么 ，clean up duty sucks 不是脏脏的跟变态的意思吗？好，我们再来翻译一下吧，这段就不剪了啦，真的这样。这样我不太知道要怎么剪，用直播连载的话，其实我不太知道要怎么剪，因为这样剪起来会很麻烦。我再剪剪看啦、啊，如果我真的很懒的话，可能就不剪了。大家可以就是快转个几秒钟，不要到几分钟啦，这样会跳太多。快转个几秒钟就好，到时候。等一下，我先把这一段给翻译完。还好这本书只有它有四页，好吧，那我们随便看一下好了，不要把它全部翻译。反正这边大概就是讲说，可能这个某个地方很脏乱，需要清理。然后现在他们锁住我在这间教室哦，可能他是说这间教室很脏乱，他被锁在一间很脏乱的教室。然后
现在是下雨的时候，现在在下雨，雨天。然后我不想要 get wet with if I'm not in my swim。我不想要游泳，是吗？然后 oh well they soon，他们回来会很快，对吧？然后等等，我有钥匙在这里。我懂意思了，我懂这个整篇的意思了。他这整篇在讲的，哎，对对对，我先把视窗先缩小，等一下哦。我的 Google 翻译忘记说，他所说的就是说他突然被人锁在一间教室，然后外面正在下着雨啊。然后他这边这一段我看不太懂，大概好像是在讲说关于游泳的事情。然后这一段是写说他觉得那些锁住他的人可能会回来。然后突然最后一段他是说，哎，等一下。我有钥匙在这里啊，为什么我还会被他们锁住嘞？所以说这可能是一个，可能有鬼把他锁在这个间教室，可是他明明有钥匙却出不去，大概是这个意思。好，下一页，这个天花板 is linking，我翻一下 linking 是什么东西，应该是很重要的东西。linking，这个天花板正在破损，它在漏水，它不能。Doesn't 到到到，好，算了算了，不管了，不重要，不重要，我看不懂，算了，随便，我不是一个敬业的实况主，随便啦，随便啦，管他的，看不懂啦，反正我大概讲的这本书大概的意思就是说他被关在那个充满水的教室，然后这个又是乱码，反正就是说他出不去啦，然后后来最后可能是啊这一段他是说 Who is there？谁在那里？我需要Who is this？啊，这是什么？我知道这个脸，Bella。Oh, so that is……大概意思是说，我们前几集不是有讲到有一个叫 Bella 的人，然后他交了一群新朋友嘛，然后后来中途他被那些新朋友好像有点半嘲笑吧，所以我猜这应该是那个 Bella 他就是遭排挤之后，后来死掉回来那个学校报仇吧，应该是这样。那我们继续前进吧，不过我好害怕。我听到奇怪的声音，哎，这边可不可以把亮度回复啊？是什么？哦，哎，我出来嘞！哦，血月，大家有没有看到？血月，哎，这个地方，哎，好眼熟哦，这我是不是来过啊？啊，这个过不去，对不对？哎，等，我记得我前几集我有路过这里，可是我是从那边进来，可是过不来这边。然后这边需要一个钥匙，应该是在刚刚里面，我们忘了就是把它参观完。哇，这间教室是什么教室啊？等一下，这看起来应该是音乐教室吗？然后这上面是舞台，底下是课桌椅跟黑板，我猜的啦，应该是吧？音乐教室对不对？啊，这个是钢琴啦。啊，哎，真的，好像钢琴哦，好酷哦。好，我们再进去吧。但是我不想要这到时候又按下来，对啊，好烦哦，可不可以不要按下来啊？我先在这边看一下路好了，看一下啊，那边是充满水的教室，然后这边直走，好像也没什么东西啊，我可以跟着这个地板走啦，走吧。我看一下这里面有什么，啊，就刚刚的教室，我们先沿着墙壁走。这边是哦，大厅的窗户，哎，这打不开啊，哎。Music Room，哇哦，这边破洞了，然后这边被栅栏挡住，啊，这边应该是可以进音乐教室的地方啊，有电视哎，老实说我还是有点怕，因为现在是晚上直播嘛，有点恐怖，我刚刚听到诡异的声音呢，Anybody here？这边哎，有按钮，没用。钢琴有一张哦，这是谱啦，谱架的意思。然后这个应该是电子琴，这个我最了解了。电子琴呢，通常它只要插电，然后就可以弹，而且它不需要调音。然后像这个啊，这种的钢琴，有的需要调音，有的不需要。像我家的电子琴是长类似这个样子的，但是就是也是插电的。
像你们看到那种很大台的要架脚的那种钢琴有没有？那个就是一般的钢琴，它不用插电，可是有时候要调音啊。好，我们来按按钮看看。哎呦，什么东西 ？You play very well, Bella。哦，老师说你弹得很好，弹钢琴弹得很好 ，Bella。Have you？ 你有兴趣加入社团吗？谢谢 me， 但是我只想。我只会待在这里两个月，我会什么什么，我会有空假日来，我假日不能来的样子好像，然后我不能加入这个社团。Well， 我想你会是一个，你会在这个社团弹得不错，做得不错的音乐的部分，然后不要放弃，如果你有空。在如果你有空在假日来的时候，你有空在假日的时候来啦。然后你可以就是把它当个兴趣乐趣，然后这不重要。然后感受自由在你在这个社团可以感受到很多自由的时间。我们 usually meet， 我们会在。这个 club room A 就这个教室，然后门总是会为你敞开哦，就是我们永远欢迎你啦。然后这个贝拉就说，我会考虑这个的，我会考虑看看的。然后老师就跟他说，很棒，我们会我们明天学校见，应该是这个意思啊。我说我将会想想关于这些，看你咯。记得 club room A 就是这个地方。好麻烦哦，言语霸凌应该是吧。然后贝拉就点了一点 ，Still seem like she's fine. I wonder what's up with the 好，这个我看不懂，反正大概就是讲什么他会很好是吗？不太懂。然后我觉得我们应该又传送去哪个地方吧？每次一看完一些东西就会出现这个情况。然后我们要回去，诶。我们是不是有漏拿什么东西啊？这开了吗？没有。我总觉得我们有漏拿一些东西耶，不然照理讲啊，会有一个钥匙可以让我们开这个门。到底是哪里漏掉啦？这边教室我是没有看到箱子啊，刚刚也没有看到，对不对？有唱片机啦，但是没有箱子。在哪里啊？这里面会有箱子吗？啊，没有，那是荧光石。等一下，这个地图会比较闷一点，因为偏解谜啊。我真的没有看到箱子耶，大家刚刚有看到吗？这门一定要有钥匙啊，因为它这个摆明就是钥匙孔啊。可是这边也不可能有钥匙啊。还是说是拿这个啊 ？It has， 它有个小小的照片，但是看不出什么东西。可以拿着这个开吗？不行。等一下，那刚刚这边有写钥匙在哪里吗 ？Club Room A 啊，我们可能要去找这个 Club Room A 啦。Club Room A 在哪里啊 ？Club Room A 是这个教室吗？再看一下它的名字，没有，这个是音乐教室，所以我们可能要再下去一楼了。Club Room A， 找一下这个 Club Room A。我想这个贝拉可能他，Classroom 2A 不是这个，没事，这个贝拉他可能私底下有发生什么事情，然后跟人处不来，然后就这样子，就是愤恨别人吧，不知道。这是 Class 2C， 那我要怎么找到 Club 什么 Club A？ 再看一下他的那本书哦。这个吗？啊，不对，那个不是书啦，是这边。Club Room A，Club Room A， 社团教室 A， 社团教室 A 在哪里啊？我稍微找一下，应该是上面会有写名字的啊。这个不是，这个不是。然后这边关起来了，还有这个什么？这也不是。OK， 那边走。很怕会有突然跳出来的脸会被吓着。我们今天要挑战，就是正直视那张脸。
直视吓人的脸。这个是 Classroom 11，这是 1D， 这些都不是啊。哎，可是我们没有路可以出去，我们到底是怎么进来的、啊？这个门吗？啊，对，这个门可以出来。我们要找到那个社团教室 A 啊。上一集这个地方有没有进去过啊？这方向，完蛋了，我们又开始肚子饿了。我看一下这边可不可以进去啦、啊？啊，不行，这边还不能进去。社团教室，我记得这边啊，我们又肚子饿嘞，等下找洞跳啦。我记得这边呢、啊，它有那个，哎呦，高 CPU 使用率。等下我们稍微等一下，它可能在跑地图。OK， 我很想要把这个雨给关掉，哎，这雨可能会造成那个录影 lag。这边是操场嘛，然后我记得这边有一个就是运动器材的地方，然后我猜社团教室应该是在这附近，通常学校的设定应该都会这样吧？还是说其实我错了这样？这是一个小型舞台啊，这个门可以出去吗？不行，我们从这个门进去啦，这个里面应该是演讲室会议室的地方啊，就上次那个地方。然后我们要找到那个社团教室，照理讲会在哪里啊？社团教室会在这个方向吗？看一下啊，这个是女厕，然后这看起来像一般的教室 ，classroom， 这都是一般的教室啊。我们要找那个 club 那个社团教室，这也是一般的教室。哎，等一下，哦，没事，这个应该不会怎样。那边有陷阱的，我记得。算了，不管它，先上二楼。然后接二楼这边是餐厅，对吧？对，然后这个是应该是类似图书馆的地方。我们稍微找一下、哦、那个社团教室。这张地图其实也看不出什么东西来。然后我刚刚说的那个地方啊，就是这里，就是有没有？我们现在走到对面这个地方来了。嗯，然后说其实我觉得啊，玩这种恐怖地图很容易想要上大号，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会紧张，会紧张的话，那个屁股就会就是会紧紧的感觉。说这话有点怪，对不对？其实还好啊，就是这大概这种感觉，会很想上大号。我们走左边看看好了，好像有点累哦。我记得这边也有一扇门可以进去，然后通到右边嘛。那我们找一下社团教室吧，应该是，诶，不是这间啊，诶，那我全部都走过了，为什么找不到？我有点迷路了啊！等一下，我们先跳楼自杀好了，那个饱食度又不够了，耶，死了。好，我们又回到这间教室了，哎、啊，我还没有，哎、我听到怪怪的声音。这间教室是 Classroom 1D， 哎，那社团教室难不成在二楼吗？是二楼，刚刚都看过啦、啊，可能会有啊。还说还有我没有搜到的东西啊，看一下啊。我打开这个箱子之后，我就听到僵尸声，可是我不知道，我完全不知道僵尸在哪里。这里吗？哎、欸，啊，我传送到别的地方了。好、啊，这是我之前来的地方啦、欸。然后这边我记得会有几只怪物的样子。哦，哦哦，岩浆。等一下，这边我记得出口在左边。啊，我要被烧死了。拜。哎、欸，等一下，哦，没事没事，我一直搞混乱呐、啊。然后这个 Class 11不能进去，有同感。你说什么有同感？哪一句？刚那个教室应该进去过，应该就不用再进去了吧？还说其实，哎、欸，等一下，
这扇门是……啊，我懂了，我懂意思了。我们要先从左边走出去，打开门出去。啊啊，我了解了，这间教室就是那个啦，刚刚那个地方的教室啦。啊，可是我们要怎么？还说其实这个地方它可以通往另外一边啊，我再试一次哦，我找一下有没有其他出口。那我们要小心一点，不要就是不要掉到岩浆里。好像没有看到什么特别的东西，除了岩浆。哎呦，还有一只僵尸猪人。然后这按钮好像没什么用，然后也没有看到任何的门出了五，走开。还说这里其实有隐藏门啊。哦，好像也没有呢。这边有东西吗？没有。好吧，出去。好吧，我有点严重卡关了，有点严重卡关。哎，对，我再看一下这边到底有没有什么东西没拿到。看起来好像没有呢。而且为什么这些桌椅啊都漂浮在空中？灵异现象啊！我懂意思啦，这个，哎，不对啊，应该不是。为什么你们看到地板有电灯呢？代表说它的天花板跟地板是颠倒的。Hello， 我们再进去那间充满水的教室好了，看一下能不能找到什么东西。我觉得天花板应该会藏什么东西才对。再看一下，欸，真的没有哎，这是刚刚翻过的箱子啊。我们冒着必死的决心翻遍整间教室，即使我们要死很多次。欸，真的没有东西，我找不到任何的钥匙。欸，天哪，是哪里漏掉吗？卡关了，对啊，卡关了。我身上的，等下他刚刚讲的那几句，看起来好像也没有什么提示。唯一有提示的，他是说 Club Room A。就是这个社团教室，但是我找不到社团教室在哪里，真的是有点麻烦啊！我觉得这两个，我进来这边看一下，这边我是有上一集有发现这个隐藏门啦，然后走一走就会传送到不同的地方。好，我们再进去那个，欸，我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不一样，应该没有。好，那我们再进去水池里面的地方好了。啊，不要不要，我们先去放唱片好了，先放唱片再说。不过我先出来看一下这个，难不成这个画里面有路？再进去一次吧。没什么不可能，都有可能。有些作者都很那个，哪个？哪个？你讲清楚，哪个？都很哪个？都很哪个？哎呀，这边应该是没有路了。好吧，我们就把它放进去啊。哎，哎，等一下，我要讲一件事情。等一下，我先把这个按暂停。刚刚这一张纸。这个告示不是告示牌，这个物品展示框它确实是不见的，是在我放唱片是就放上面一放下去它就不见了，然后后来我就离开了嘛，然后我现在一放下去，还没有放下去之前，我看到这张纸片又出现，这到底是用来做什么的啊？不过这个音乐真的有点吵，可以把它关掉吗？因为我现在有我的 BGM 了，然后我们就给它放着吧。欸，不过他这个不像，他不算唱片机的音乐吗？我管他的啦，就放着吧。我们看一下有什么其他东西啊，应该是没有，这个门也开不了啊。出去吧。刚刚是没有看到任何的，欸，在这里嘛，那边有一个箱子，现在才看到，好阴人啊，作者你好过分啊。我看一下这个 ，please don't， 不要啊，什么意思？不要。然后这边我没有看到任何东西啊，腐肉我们先留着啊，以后再吃好了。我不想浪费太多的那个，就是
太多的食物，因为我们现在只有腐肉这个食物啊。然后一直听到噔噔噔噔噔噔，有点恐怖啊。还是没有看到任何东西啊，是有箱子出现，但是没有钥匙啊，只有腐肉跟那个纸条跟我说不要这样，都很会藏东西，都很叉叉点这样吗？哎对对对对对对，我透过窗户看一下是有什么遗漏的啊，也看不到哎、欸，哦这个作者你连让我透过窗户看东西都不给啊，太过分了吧？我再确认一次这里面好了。虽然刚刚就确认过了啦，但再确认一次吧。我已经受不了了。如果再不行的话，等一下我去按那个，我等一下中断录影，我等一下去看一下国外玩家的影片好了，这样会比较快一点，不浪费时间了。我们现在已经录了要一个小时了，都还没有找到那个，都还没有找到破关的关键。这边只能一直自杀哎。然后又回到同样一个地方，然后再踩一下这个，就会传送一下，传送完就可以再出来，然后再继续探索这样。好惨哦，天哪！还是说其实底下这些房间都……不对啊，这已经不能进去了，有一些变化之类的。我记得开这个它会把我传送到别的地方吗？传送了吗？没有没有好吧，救命啊！我不想一直卡关卡在这里啊！开关这个灯应该也没有用，等一下我再看一次啊。Club Room A， 我真的找不到 Club Room A 在哪里啦。给个提示好不好？东西不要藏得那么隐藏，藏得那么隐秘，这样我要怎么破关？来说可能是我太蠢，什么都没看到。这里面这个箱子我是上一集就已经看过了，没有任何东西，好像记得是纸条之类的。好复杂，好麻烦哦。这边有个头颅藏这个头颅在这里，在这里的用意是什么？难不成相反方向有箱子？看一下，没有，是我的错觉。好吧，那就只能先这样啦。我在这边就先按暂停一下啦，那我们稍后回来啦。创作歌手，但是他失败，渐渐的快放弃。从前有一个小男孩，友情不在，他完全的被当怪胎，但是他知道孤单的最独特。我都忘记了追梦的那种感觉，努力去做永远不对，可是我知道我绝对没白费。我都忘记好朋友的那种感觉，努力表演永远不学，我只是想要一个人的安慰，流着泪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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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ah。从前有一个小男孩，他想成为有实力的创作歌手，但是他失败，渐渐的快放弃。
从前有一个小男孩，友情不在，他完全的被当怪胎，但是他知道孤单的最独特。我都忘记爱音乐的那种感觉，你也失去了完美机会，可是我知道我绝对没白费。我都忘记好朋友的那种感觉，努力表演永远不缺，我只是想要一个人的安慰，流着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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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